你啊，再见。张兄弟，没有头发了，不要这样子。弟弟，好了，他很可怜的。你爷的脸都变形了。抓爷爷耳朵就好了，不要拔头发哈。抓耳朵，抓耳朵。哎，对，像抓耳朵，抓着。哎，对对对，鸡妈妈啊。拔头发拔的好恐怖。鸡妈妈，听我呀。骑妈妈的，他骑完了以后，那个马毛都掉光了。